小男子这厢有礼了。在这个游戏里面，我们扮演的是奈特哦，能看出来他很喜欢喝水啊。官方的介绍是他是一个失业的、一事无成的失败者啊，好像是我的自我介绍呢。但他有一个超能力，那就是把一只脚放在另一只脚前面，这种能力也是非常之少见。哎，我们慢一点走，走的美美的，哎，走的很漂亮，走的很精致。我们慢一点走猫步，哎呦，哦，有点痛，哦，往前走，哎，走一个猫步，这脚就跟后长上去似的，还超能力呢。往前慢慢来，脚放下抬起来，放下抬起来，一大大，哎，二大大，三大大，放下四大大，哎，走得非常美丽啊。五大大，哎，六大大，哎，这有个台阶。这里有一个人，咱们去看看他，走一个猫步，哎，这步伐一看就是顶级魅魔，看看你能不能经得起诱惑，小同志。哎，来，小男子这厢有礼了。咱们继续往前，哎，会跑了，哎，没掌握，哎，哎呦，磕着甲沟炎了，哎，这是在干嘛？哎，后面那个人还看着呢，你在干什么？快起来，人家还看着呢，还有人呢。哦，小问题，咱们继续往前走，走出一个虎虎生风啊，走出一个一日千里。哦，哎，这是咋的了？哦，起来，快起来，快起来！哎，这脚咋的了？咋折过去了？哦，没有问题，继续往前，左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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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，小慢跑慢跑，哎，我还会大跳，哎，哦，有点痛有点痛，痛痛痛痛痛，撒哭了，痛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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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痛撒呼儿。哦，快走，继续，走出一个虎虎生风，走出一个一日千里，让人家看看没丢份儿。哦，刚说完就倒，步子还是不能迈得太大啊，容易扯着。咱们慢慢的往前试探，哎，左脚上，右脚踩住，左脚再上，完美。